这里是曼谷邦拉 Parkland 的邦拉，一个像森林公园一样的度假公寓，坐落在邦拉大道主干路上，旁边就是 Index 家具城。小区的物业费非常便宜，大概20泰铢1平米，标配户型是38平米的一房一厅。小区有公共的泳池和一个很大的湖，出门就有2个711，有一个 Topshop。这里距离新修的黄色天铁站大概就900米，周边有邦拉中央商场、邦拉一家，还有这个西康中心、天堂购物中心。小区的隔壁就是一个美式的国际学校，非常有名气。小区附近还有喜卡宁火车夜市和九世皇御园。这里是五哥在泰国芭提雅的养老生活频道。五哥今天开车专程到这个曼谷的邦拉大道看这个 Parkland 这个一个38平米的一房一厅，这个装修非常风格非常好，户型格局也做得很好这个38平米一个大的一房一厅一房一厅还有一个书房。进门我们这里就是一个书房这个实木的家具，这是一个书房房东保护的非常好，刷的这个粉蓝色的漆也非常好看。然后进门左边是一个卫生间，这个都是全新的装修。卫生间这个镜子玻璃隔断的一个冲凉房，电热水器都有，家私家电齐全进门这个左边是一个客厅和一个冰箱，开放式厨房。右边是一个卧室，卧室有窗户，客厅也有窗，2个窗很凉，通风光线非常好然后是一个1.5米的实木的床，卧室是一个1.5米的实木床。这有个电视柜，有个鞋柜这有个阳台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实木的3门衣柜，家具是一家的风格非常好。然后这有个镜子，然后这个客厅就是一个冰箱，冬至的冰箱，一个实木的这个橱柜，上下柜一起。这里就差一张沙发买一套沙发就 OK 了，有个电视，一共有2个空调，客厅一个空调，卧室一个空调。然后这个阳台大概有3米长和1.5米宽现在因为没住人，这有鸽子屎。阳台呢，这个做的有个洗衣机水龙头，买个洗衣机就可以了阳台有排水口。然后2个海尔的空调空调都是新空调，海尔的新空调。然后2个海尔空调，一个电视一个地柜。这房子家具非常不错性价比非常好，26万人民币大概135万泰铢，过户费1人1半。这个房子缺点就是位置非常好位置非常好，就在邦拉大道边上。然后缺点就是因为这个房子它抵押贷款在银行需要赎楼，就是说可能要第一期交预定金10万泰铢，然后可能要交个70-80万铢或者%多少给他去银行赎楼，把楼赎出来大概1个礼拜，然后房产证就在业主手上，就可以去土地厅过户过户就非常快了。所以这个房子它卖的价格非常便宜才全新的装修才135万铢。